国家学生资讯交换中心最新调查显示，疫情期间各大学的转学的学生比去年减少了200,000人，下降8%。专家在分析这段期间成功转学的人以及他们转进的学校之后，发现了新进就学的一些变化以及新趋势。来看新闻的详细内容。国家学生资讯交换中心研究表示，一般状态下转学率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。有些学生会从2年制社区学院转到4年制大学。转学为大学生提供更多取得学士学位的管道，尤其对弱势家庭、低收入户和少数族裔更有帮助。新冠肺炎刚爆发时，许多人都预测转学率将会飙升，但事实并非如此。专家说，很多人担心疫情扰乱学生学习的计划，不止因为大学新鲜人无法到学校上课，更促使许多学生无预警转学。一般从2年制转到同样2年制的学校，或4年制转4年制学校，被称为平行转学，这点比去年下降了11.9%。从4年制转学到2年制社区大学，被称为逆向转学，则是下降了16.2%。以族裔分布来说，非裔学生转学率降低最多，但白人、原住民和拉丁族裔也有明显下降。此外，男学生的转学率下滑程度为女学生的2倍。专家认为，这样的现象源自于学生暂缓原本打算转学的计划，甚至有些人直接办理休学，而原本打算复学的学生也因为疫情打了退堂鼓。该调查指出，2019年秋季学期开学就读大学的学生中，多达1/4的学生隔年秋季学期末未注册。反之，有返校注册的学生则是减少2%。然而，从2年制转到4年制学校的升学转学比例仅微幅下降，与疫情前相距不远。与去年更不同的是，转学进入抢手大学的比率在今年春天飙升，而且不分族裔。不过，白人学生的成长仍最为明显。中天中望整理报道。